打得了呀，按照他妈的了呀，给长南居你新鲜难干的，那么，首长南先新给这要个，各位透过这这次网络没事来了的呢，听闻的，管不下去，他说给这个的最把的最嘛那难的，么尤其是做的看呃上马路了呀，各个寺院的做的啥呀，怎么学所的？有的僧众们首先问候大家，那俺这能给祝大家身这体群安康。众能给喊这位够了呀，我们他平常这些要是学的，会研他妈读这上给佛我们做教史，用过了吧？我们看到里面等下你通你的常呢最先介等下绍的上给我们做才会给了是呀，佛陀俺的给用过传记。用过要的，接着会讲到的是等下佛陀准备涅槃之给了给后的最的是用过要的，结集，然后呢是等下这个台湾给最用过导要的，师的传承，等下台湾或者是给说护法给藏师的传承。最头最的是用过要的，再接着就会谈等下印到度啥呢？部派的分裂，这台湾起水啊，让那给还有这个能给大乘的兴起等下说的啊，这些内容。让给过的。所以因讲嘛，此呢，讲那给十八部派印度个哪路可以的呀？说是在你最印度佛教开始的是史上一个上面要的，最重要的环节。对对对，这基本上是上面给写过下去，他可能那我觉这个得这是上给过的，大家给上会嘛呢？这台要湾上给知道的，过的呀，看他就像是给了我们很过的，重视看他大乘佛这那教，段开始不是强的，同样从历史上来看，上面写我们干部啊，说十八部派哦，也是佛教史干部上非常做呢，重要的一个部分。就台北给点把的，开始不是强的，开始不是强的，跟自己看的，那么，尤其我们说部那派就台真的很湾起源，重要，看其中一个印度的原因点吧。就是干部上给无论印度兄我们弟了的，说像大俺那乘些那样，或者说小乘，俺那些起诉去台湾或者说搞这个佛教出家搞众印度吧，所属的对不起，任何一个僧对印团，度啥呢？没有一个是不归属于所某一个属于台湾部派的。所谓的东军亚太的对啥呢？也就是不搞说，东西，出家众的亚太过这个来是原为印度啥呢？呃俺那就戒律哦，搞的，我们如果去往这个印回度回溯搞这干它的部过去，那个这这个那就用的。最初的这个部派的时候，但伊那都会找样，到某一个俺这部派为台湾归属。人的呀，这个台湾也因为上给这样啊，搞当，我们说要认识部俺那就派是非常重要的。台湾那边搞真正的，但是呢，现在我们在很多寺院当这忙不中发现一忙不起来，个情况，就是很多人俺那呢，先给这个可能从未听说台过十湾的八部派，干部肯定是哪路也呀？没有去了解它的历史，哪个台湾肯定还是开呀？有见地是什么。那原那个台湾肯定是开呀，这是个陆剧的，他那先比如给说台湾人怎么嘛，根本分裂的，然后都是怎么样台湾是人下支末面的呀，分裂的，最高了呀，还有对于部派这的样搞嘛，到底因为台湾他们人各自的不起来。见解宗义对那的确又实台是什么，湾的这个特别教我都不差的，都不知道，对印度啥呢？也对的不了解。念头，我觉得这是一这个比较台令人遗湾嘛，憾的事情。搞的呀，卡在突突这个，马上就上面念，所以既然如此哦，搞错，所以这也是为什么这次搞错去，我觉得要一起写过尽力了。的来学习哦这个主题。他这样卡上台湾起水给过了呀，就讲中我们我这在学位，之前的课程，这我这学位够了就呀，前一堂课，台湾我们介绍改了为为给部派改是啥？分裂的历史改看的，背景啊，上一堂课改中过了呀，简单讲了不一下。是给这个。但是我觉得关于这过了个部派差不多是分裂的给中，根本对原因印他们讲这个得不够台湾清楚，开为给所以今天一开改正始语言看的，想要先简要的说明一下三年都就去学这的啥子？个部派分裂的根本原因是什么。他这样，嗯，把它念对给对吧？啥的？我们说等声闻称这位对吧？一那样子，原来个对吧？一那样子，的这个他那个部派，念对给无对吧？开论说它的始写为分裂是够了呀，根本分裂，或者说他支派所以就分裂念对对吧？或者啥的？说支末分裂，这也就是说所以声闻称的印度这些部派的分裂到底是怎么一他呢回事？这种给开发当然其实主要是就是在戒律传承还有见解印度的宗义上教堂给这有一些差异。当然如果开发了点那样都是这对吧？明朝差说，但真正给这个那段忙不起，但这个样的有的，伊那样但是但是呢，即使印度说这个部派给开发的。
不同的部派，他们在戒律的传承，或者说见解、宗义上有一些差异，但是他们都有一个共通点，就是都是皈依三宝的佛教徒。所以，之所以需要区分这个部派哦，主要还是在于对于见解、宗义的诠释方式有所不同，还有在戒律的实践方式上也有一些差异。譬如说，我们常常会说噶举派有四大八小等等这些不同的支分，但实际上这些不同的支派全部都是属于达波噶举，是同一个传承的。同样的道理，虽然我们看到部派它有这么多不同的分派，比如说18部派，甚至还有一些说法有20种部派这样的分类。但是呢，这不同的部派它都是属于这个佛教。但就像前面说的，就是因为部派各自都具有一些很独特的特色，那么所以才会被分辨为这个不同的部派。所以部派的分裂，它并不是说僧团中出现了一个小的团体，不只是这样而已。比如说一小群人聚在一起就成了一个小的团体而已，不是的。所以，那么真正要形成一个这个真正的部派它是需要一些条件的。我觉得这里需要具备几个条件的，才可以说形成一个真正的部派不就是这样某些人聚在一起的小团体。我觉得最主要有5个条件，才可能形成一个真正的部派。但是大唐不得了呀，念的嘛，这是，大得了呀，我这个的确的，唐不得了呀，你现在的才能干得出嘛？这现在才能说嘛？但是，那么首先第一个就是说产生根本上的对立。现在跟干得清不清？但干得出啊的，这送入给拿了等下边这个朗多给年嘎他，那么这是什么意思呢？就说对经教的取舍，还有对于戒律或者说法义或者说经义的在理解上出现了已经没有办法去做调解的这样子很大的一种分歧的时候，那这个意思是什么？也就是说，总之发生了在法上或者戒律上的争论，或者说这个见解上的争论，而且这些歧义已经始终都没有办法消除。那当这样的情况出现的时候这个就是部派分裂的一个主要根本原因，就是根本上的对立产生，就是在戒律上、法义上的分歧。当然，我们说部派分裂的情况其实是相当复杂的。很难说就是某一个原因就会造成部派分裂，而是它有很多复杂的原因，很多因素都可能成为分裂的一个助缘。比如来说，里面就有一个原因是，就是师徒传承的不同，那么也成为了这个部派分裂的原因。
例如说，佛陀涅槃大约100年之后，那么主要依据的是说一切有部的异部宗轮论啊，里面有提到说，当时呢就出现了龙象众、多闻众，还有大德众。所以就是佛涅槃之后就出现了这3个，可以说3个团体吧。那么其中第一个龙象众，它指的是持律者，就是优波离尊者的传承弟子们。那么第二个，我们说多闻众，多闻众呢，我们说多闻的这个第一就是阿难尊者嘛，所以这些弟子多闻众是阿难尊者的传承的弟子。再来大德众呢，就是讲说阿毗达摩的富罗那尊者的传承。另外还有一些众啊，就是譬如说叫边比众。那出家众呢，大部分都是属于边比众当中的。还有一些是可能出家众当中并不是特别精进的，甚至有些懈怠的，或者说戒律不是很精严，甚至有破戒的等等，这些也都是属于在这个叫边比众哦。所以他们也都有各自的传承。就刚刚提到的这4众，龙象众、多闻众、大德众跟边比众，他们也都有各自的传承。所以由于他们传承的不同，还有加上他们修行还有学习佛法的方式也有一些差异哦，所以等等这些原因造成了这个部派后来的分裂。还有一个原因可能是什么？是语言上的不同。那因为语言文字哦，它是有很大的一种影响力的。那么因为语言文字的使用语言或者使用的文字的不同，它会对于一个行者他在思维这个义理，他的思维方式上就会有不同，还有在佛法的传播方式上，还有他在理解佛法的方式上都有很大的影响力。所以使用不同的语言来讲授这个三藏，这也是部派分裂的一个原因。譬如说释迦光尊者，他在这个沙弥300颂的一个注释叫《聚光》这部论中就有提到，他说这里面就记载说，此后法阿育王驾崩，诸阿罗汉为了调伏那些执着于以俗语这个还有俄语还有中间语诵读文句的那些人，逐渐呢就将经典改编为一部又一部的典籍，例如以这个梵语就是雅语梵语撰写的经典。那么接着这些教法便演变成为了18部，这是这部著作中的一个记载。但一般来说，只是语言文字，单凭这个语言文字，它也没办法让这个部派分裂的。但是呢，当各个条件相对具足的时候，这种情况呢，也并不是不可能发生的。还有一个原因会造成部派的分裂就是地域性的不同，这也是部派分裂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因为印度，你知道它有不同的地区，而且它的地理环境、风俗习惯差异也很大，还有在不同的地方还加上了可能政治、经济，还有甚至文化，都有很大的这些差异，所以自然而然的就形成了这个不同的僧团。
所以因这些原因，也会造成部派就更容易分裂。譬如说，最初我们说这个僧团分成了西方僧团跟东方僧团，那这也就是因为地域性的不同，所以就造成了西方、东方的僧团。这个我们在之前课程中有讲过了。那么还有一个根本上的差异跟可能造成的原因，就是政治的一个干预，那也就是领导者的干预，或者印度当时就是国王的这些干预。那这也是造成部派分裂的一个很大的原因。比如说呢，比如说法王阿育王，他在位的时候，那么当时会造成根本部派分裂，就是造成根本分裂的一个最主要的原因。那么就是这个阿育王他以他的强权也干预了这个僧团是有关联的。所以总之呢，上面谈到的这些因素彼此之间都有相互的关联性。那么就是因为这些因素的一个汇集，就真的说可以说很强力的就推动了这个部派的分裂。所以要形成一个部派的，它必须要5个条件嘛。那么首先刚刚谈到第一个讲过了，就是根本上的差异跟分裂。那么第二个是外在的助缘。这里外在助缘指的就是说，这个争论的双方，他都有各自的支持者，而且呢，他们的支持者也达到了一定的规模，而且能够持续稳定的存在。那么，这就是部派分裂的，可以说外在的助缘。再来第三个是内在的助缘，也就是说，他们这个部派之所以能够成为部派，内在的助缘就是他要拥有能够独立自主的这种见解宗义，还有戒律的传承。那么这是一个部派它能够持续存在不可或缺的一个条件，所以这个就是内在的助缘。接着呢是第4个，叫做内在的一个标准。为什么要提到这一点呢？就说无论是大小怎么样的部派，可能见解纪律上有差异，但是他们都有一个共通的基础，就是都是皈依三宝的。因为如果连皈依三宝都没有，他甚至都没有办法归属于佛教。所以这就是一个内在的标准，不是说只要你有不同的见解，某个人有不同的见解，有不同的传承，然后他就自己成立一个部派是不行的。他这个人或者这个部派，他一定要有皈依三宝为基础的，这是内在的一个标准。再一个呢是外在的标准，就是这个部派它必须得到这个佛教界普遍的一个承认，那这是一个外在的标准，也就是说佛教界呢必须普遍承认这个该部派是属于佛教的。那么这个呢就是所谓的这个外在的标准。例如我们举个例子来说，
佛陀在世的时候，当时呢，提婆达多他也带领了500位比丘，这个比丘僧破和合僧，所以带了500位比丘，然后破了和合僧。但是呢，然后他们也成立了自己的一个僧团嘛。但是呢，这并不能算是部派分裂。为什么？就是因为它不具备第一个还有第5个条件。所谓的第一个条件就是他们并没有真正的皈依三宝，就是他们没有把释迦牟尼佛当成佛陀来看待，所以这是第一个不具备了。然后再来第5个也不具备，是因为他没有达到外在的标准。因为佛教界呢，当时的佛教界呢，并不承认这个提婆达多他另外带领500位这个僧众所成立的那个僧团。同样的，在部派佛教当中呢，还有一个部派叫独子部。独子部虽然说他自认为是佛教徒，但是呢，其他的部派呢，却认为他们只是名义上的一个佛教徒，甚至有的人说他们是外道。如果从这个角度来看，就说他并没有得到外在的标准佛教界普遍的承认哦，所以这个部派独子部到底具不具备第5个条件哦，就有疑虑了。当然，更详细的一些关于独子部这个部分，以后有机会再讲。所以总之呢，第5个就是外在的标准，就这个部派它是不是有普遍得到整个佛教界的承认。接着要说的是我们谈到就是僧团最初的分裂，那这最主要是首先佛陀在涅槃之后的100年间呢，僧团基本上是保持和合的。但是随着僧团在印度各个地区有着各自的这些发展，然后最开始是什么原因？是因为对于这个戒律的10件事情，他的看法不同。我们在去年的课程已经讲过了，所以就是因为对于10事是如法还是不如法这样的看法不同，所以当时呢，就在毗舍离有700位阿罗汉就举行了结集，但是呢，最后也没有办法调解他们的纷争，所以最终导致了什么呢？也就是僧团分裂为2派。那么这就有了西方派，还有东方派。那么这个西方派的僧人呢，他们比较保守，所以也是属于保守派。他们的主张主要就是必须要完全依照旧有的这个戒律的规范而行。所以当时西方派的僧人可以说是保守派。那么再来东方的僧人或者说东方僧团，他们是比较开明的，也被称为叫开明派。他们觉得他们的主张是佛法应该要随顺时代，还有不同的因缘而有所这个取舍，就是说戒律应该随顺时代的因缘而有所取舍。所以在佛灭后100年之后，结集这个700位阿罗汉结集之后就分为这东西方的2个僧团2派。那对于这一次僧团的分为东西2派这个情况，那么有的人认为
这个是属于根本分裂，也有人认为这不是根本分裂哦。所以主要有这么两种看法。所以两种看法，第一种是依据的是南传佛教的看法，那么主要是这个斯里兰卡啊，还有缅甸啊等等，主要是上座部的大德们他们的说法。他们的主张啊，主要认为是因为在戒律实践上的不同而造成了这个根本分裂。所以南传佛教他们最主要的说法就是认为当时在这个毗舍离，就是因为戒律问题产生了争论，所以根本二部就因此这样分裂了，然后就形成了上座部还有大众部。但是呢，北传佛教的说法呢有些不同，他们认为主要是因为见解主张的不同而造成分裂。他们认为是在毗舍离哦，的确当时因为戒律争论而分为两部，他们认为是分裂了，但他们认为这不是根本分裂。所以他们认为的真正的根本分裂是什么时候发生的呢？是后来在这个华氏城。他们认为呢，是后来在这个华氏城呢，因为这现在称为叫巴纳，就是比哈尔省的这个应该是首府吧，就在巴纳这个地方。当时呢，所以总之北传佛教就认为说，后来呢，真正的根本分裂是在华氏城这个地方。认为是因为在那边僧众们在见解上产生了争论，所以才发生的。所以真正的根本分裂是后来才发生的。在毗舍离戒律上的争论的分裂不是根本分裂。所以大致有这两种不同的看法。所以我们会看到南传佛教还有这个北传佛教的说法有些不同。那不可能两个都对嘛，所以现在的很多的这些学者研究的人认为说，他们比较认同的是南传佛教的这个主张。也就是说，现代的这些研究者，他们主张根本分裂的原因就在于戒律的这个争论哦。那么，之所以他们会这么认为，他们有一些依据的。那他们的道理理由是什么呢？是下面有几点的。首先，第一点是跟破僧是有关的，破和僧是有关的。就说，因为戒律对于是否构成僧团分裂，就是破僧这件事是定有很清楚的界限的。因为所谓的僧团分裂，其实就跟戒律里面会谈到所谓的破僧是很有关联性的。所以我们从戒律上来看要造成僧团分裂成为两个地方破僧是很清楚的。是什么呢？依照戒律在同一个戒范围之内，如果因为彼此不和而各自的举行布萨跟结魔等等的这些法事的话，那么才会构成这个破僧。
只是因为见解或者宗义上的不同了，不会构成这个破僧，或者说换句话说，就不会有所谓的僧团分裂这件事情。这是第一个原因哦。那么第二个原因是所谓的部派，部派梵文就是尼嘎雅哦。所以这个部派这个词哦，它主要就是指戒律的传承，它不是宗义见解的不同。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举例来说，某一位出家人，这位出家众啊，他到底是属于哪一个部派，主要是看他受持的这个别解脱戒，他的这个戒律传承是属于哪一个部派，然后来判定的。不是说他的见解，不是说你因为有了这个见解，所以你是属于某个部派，不是的。譬如说，根据玄奘大师还有这个义净大师哦，他们的这个这些游记哦，或者说他们的行记、游记里面的记载，这个记载说，当时印度有很多的寺院，然后当时有一些寺院是大乘的，有一些寺院是小乘的，但是也有一些寺院呢是大乘跟小乘的出家众会同住在一处的。所以如果说当大乘跟小乘的出家众同住一处的时候，他们为什么能够共住？就是因为他们的戒律所使用的这些结魔法哦是相同的，所以就可以共住啊。所以见解上的不同，那你们说大乘小乘，当然见解上是不同啊，但是见解上的不同，你看当时真实情况并没有造成僧团分裂，或者说彼此一定要分开不能共住，并没有。换句话说，之所以能够共住，就是因为他们是戒律结魔做法是相同的。还有一个原因哦，就是随着僧团在各地这个红传开来，然后戒律也可能因为当地风俗的不同而有所调整。这个意思是什么？就是因为后来当佛教它慢慢传到印度各个地方的时候，印度它不同的地区，它的气候也不同，还有当地的风俗习惯也都不同，那么自然就会某些戒律在那边就不方便持守，所以就会有所谓的开许，也就是无犯，就是在那样的情况、那样的地方是可以做的，是开许的。所以呢，对于戒律中慢慢因为不同地方红传开来佛法僧团，所以在各个地方慢慢对于戒律中所谓的开许的理解，也就开始出现不同的解释，各种的差异了。所以因为这样的因缘呢，那么各个戒律传承就独自成立，形成不同的支派。所以以上面的很多理由，我们就知道说，这个很多现代的学者会认为说，是因为戒律的不同而造成了这个部派的分裂的。那么一般来说，一开始一些人会认为说是根本分裂是因为大天武士而造成的，但是呢，现代的研究者并不主张根本分裂是大天武士而造成的。就像前面谈到，现代学者会比较主张的是说，造成根本分裂的原因就是因为戒律的不同。所以另外我们从这个角度去看说，为什么现代研究者不主张根本分裂是因为大天武士呢？那么也有几个原因的。第一个就是因为部派它立场的一个偏颇，还有他们在这些历史的叙述上有一些颠倒编排的情况。
给龙他前边过的大概，那你呢？忙不虚实米吧？那么有关这个大天武士的部分，我们在去年课程中有谈到很多了。给龙他前边个新啊个过的，他们这原来个，熊切大都先把钱不打，当然是熊路切大给别扣了说吧，真这个大很多呢。他们这原来个外边的那都那么，首先我们大部说，分就不要大天武了士到底这个记载是出自哪他里哦？今天为它是原来出自于新啊个《说一来呀，切有部》的给《大毗龙他前边婆沙论》，新个过的这还有《异部宗这轮论》，个。这些都是属于论藏的一些文献。给경전지 지， 경전지的，他们这而原来个在大以前众部就说了，自身的律典原来这个当中，台北个你几大外乎看不到县，大天武士的修全部记载。修掉了是。他们这原来嘛，古兰嘛都民生所以说，这个这些文献啊，也先不就是大天武士这个说法也好，或者大毗婆当然是沙论这他们这原来些论人有的著也好，那点比它带有台北很浓区厚的给自做的宗立一个场的一个色彩。做就是有那这种点的说一切有部自纯正嘛宗的一个的破音啥色彩。打顶的这个而且呢，说一切有部，顶的他们是很说了的自认为说，他们就当然是是上他们这原座部的来的法脉的热主要身的恐持有者。怕了呀呗，超多古人给这个不顶这个，仅是这样，比如讲了而且说一切水军的有部，人先有他们很顶这个强调的点不起来，是什么呢？就是顶这个阿点不罗汉的果起来于位是最恰不就近的。印度啥呢？技术推他们荐是换句话说，代表个是一个很好了呀，保守的一个部这派。上边个恐怕是啊的，超多所以不起码的他们的，对于后来大众部，搞出譬如说大天武士里恐怕超多面有一个不了的是主张，就说的，阿罗汉的各种果位是民不是最就近的。对对的。他们对于就是说一切有部、那是上座部，他们不行了，对于后来这个大众部这不贬低穷的是，阿罗汉果位我的是就这不是近这样的一个穷的，主张呢，呃，他们这原来的就还是这些讲不的是了，我当所以地这把地，他们那印度就的这用这个汤瓦这些文献都是来论方便是证说，那着，哦，这个就是我单位破坏这把也吧，僧团和合所以最主要的原因，做的，那咋的？或者说就是他前面新啊的人造这成这个就中根本分裂最主哎，要的原他是因。这现象不是嘛？到别个，那，他说嘞，我以为你是穿嘞，就打地药，还是。但是呢，你不听，人家根本比珍珠跟着当的没听法噻的。再来第二个原因，就是说现在学者认为大天但武士不是造成根本分裂最主要的原因是，越南那个县不能它行是的，跟僧团组织咱也别不的运作一样方式的，是不符合的。给龙华前边给当啊了点的全部的是那边呢，这根本比给珍珠跟着当听过名都是，这个的是那边呢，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给龙那么来样，是在最初的里这个面南边个僧团村来样，当中哦，得住给狼小没着啊，用小就路的是。算比丘们哦，他们你那在见样得住个解上狼小没着，立场还是也是为呢，有各不他们相同的。这个女比如说，接把就算村的他们可能见解这边，上觉得阿听不罗汉清楚了，是不是就近的果女给位是有那村的呀，分歧的，没听不明白些些，但是参只要没听不大家能明白些些，够共因为呢，同遵守这个参听戒律的不明白，规范，你们都去，就可以在那几同一个所罗界内些说的，那个一说些起举说的，这行，比如说用了着了，布萨或者说这点结魔的仪就是啥呢？式。后来打完狼小没着也为呢，所以，对这么的就珍珠算你可以给家呢，看到他们在见后来解上还是可能说有不同，这么的这个训练为呢，那卡说但啥嘛？是只要他们尊重这个戒律的时候，他们在戒律还有但对这么在整个穿的，组织上，卡说啥他的跟那们不会分裂的。我们也必须注着，但听的那点些呢，所以，哎，除非是在戒律规范对这么上的团的卡说有是下边，卡对卡不合了，说下边比如呢，说所谓的真的有的时事哦，那没头发，那么这些僧众搞啥的，才是或者会越这么没有办的搞法上了，共住。这个不是搞成对这么的检查么，对这么的不样不，那个听过嘛了，对个接把听过嘛了，真的对提供上了点。所以呢，我们说部派分裂的主要原因，就是在于戒律上，僧众们他们在戒律上有合还有不合各种不同的这个情况，这是比较有道理的。所以不是像大天武士所说的见解上的不合而造成分裂，不是的。还有一个原因现在学者认为说，因为大天武士它其实出现的时间是比较晚的，因为就他们的研究，因为武士而起的这个很大的争论是在之后才发生的，大致是在大众部形成之后才出现的。
主要由于当时大众部内部因为他们最尊崇这个佛陀，然后而且他们将阿罗汉视为比较低的这样一个层次的，因为这样的一个立场而发展壮大起来的，所以才出现了这样的一个见解，就是所谓大天武士的很多这些的看法才出现的。所以那都是之后的事情，所以它不可能是造成根本分裂，形成了二部、两部的这样最主要分裂的原因，不可能。好的，所以上面这一段我主要就是讲到说，主要在讲了一下，就是到底根本分裂最主要的原因是什么，所以你会看到有不同的看法，不同的说法。那么接着我想谈一下，就是说相关资料的一些介绍，相关文献的介绍。就是说很多我们现在很多接触到的文献到底是属于哪一个传承的，我们要了解一下。那么有关部派分裂的最重要的一些权威的文献到底有哪些呢？北传佛教的主要文献是以叫《异部宗轮论》为主。那这一部论的作者是说一切有部的释有尊者，所以这是北传佛教最重要的一部文献《异部宗轮论》。那么针对这一部论点，在汉文大藏经里面呢，它有3种不同的译本。这3种不同的译本呢，那么彼此之间也可以互相的对照，所以它是很有这个研究参考的一个价值的。那接着我想给大家看一下这3种不同的译本是哪3个。那么在藏文里面就只有一部，就是《异部宗轮论》，就只有一部，但是中文里面呢，它有3个不同译本。那么第一个呢，就是它的名称叫《18部论》，它是秦代时候的翻译的，但是译者是不详的。那这是最早的一个译本，就是在汉文北传佛教里面《异部宗轮论》最早的一个译本，它就叫做《18部论》，它的内容也是最为质朴的。然后再来第2部呢，第2个译本叫做《部直译论》，也是一卷，它是在陈代的时候的一位译师叫做真谛，他所翻译的。他是一个印度的译师。那么他主要秉持的是中观派还有正量部的一些观点。那这个译本跟藏译本有一本藏译本，就是阿底峡尊者跟那措译师叫做戒圣促进雅瓦他们所翻译的这个轻便论师所解的异部分派解说注是很接近的，内容是比较相合的。再来第3个译本就叫做《异部宗轮论》，是一卷。它是唐代的译师
就是玄奘大师他所翻译的。可以说呢是说一切有部最权威的一个版本，这是被说一切有部奉为这个权威的版本。然后它的内容也是最为完整的。那么它跟这部论呢，跟钱弘齐的译师叫桑炯，他所翻译的一个藏译本《异部宗轮论》，还有这个由调伏天所写的，还有就是无译没有这个译者，还有拔的译拔的这个《异部宗义次第读诵轮》里面的异部解脱集，内容是很相合的。所以这里意思是说，就是玄奘大师这个《异部宗轮论》跟藏译的《异部宗义次第读诵轮》，还有这个异部解脱解说集哦，是内容很相合的。那么其他还有一些什么文献呢？就是说有关部派分裂还有一些什么相关的文献呢？最主要有几个啊，一个就是叫舍利佛请问经，或者说叫舍利佛问经，它的译者是不清楚的，但应该是在东晋或者刘宋时期翻译出来的。这部经中啊，主要是以大众部或者说说法藏部的观点为主，然后记载了整个部派分裂的一个过程。跟这个说一切有部观点的这个异部宗轮论啊，是有一点不，是一些有不同的。这里面呢，这部经主要主张大众部才是佛陀正法的纯正持有者，所以这部经或者说这部论也提供了一个与众不同的一个视角。再一个呢，叫做文殊师利请问经，那么里面有一品叫做分舍利品。那这部经它是梁代的叫僧伽婆罗他所翻译的，不知道僧凯这位僧人所翻译的。那其中呢，有一部记载了很著名的一段偈颂，这个偈颂主要讲到就是部派的名目，还有等等这些这样的偈颂。所以里面呢，这个偈颂就很清楚地列出了各大部派它的名称是什么，还有各自发展的过程。除了这两部之外啊，相关的汉译文献还有很多，但时间有限啊，这里就不多做介绍了。那么至于说藏译本又有哪些文献，还有藏地学者有哪些说法，这之后我想再找时间再跟各位说了。那么南传佛教呢，跟这个我们说部派，就是说跟18部派有关的相关文献有什么呢？有导史，也就是梵文叫 Dibhavamsa， 还有再来是大史，就是 Mahavamsa。所以最主要南传佛教相关文献就这两部。另外还包括了这个觉音论师他所写的一部叫做《论释注》，也包括在里面。就是这几部论也都提到了跟这个18部派有关的内容。那么接着我想讲一下啊，就是18部派的相关的内容。那我想就透过各个不同传承的说法，
然后有几个纲要我们来讲解。就是我会透过下面几个方面对部派分裂来讲说，一个是北传的说法，依据一部宗论论；南传的说法呢，依据的是导史等等这些论著来说。还有就是各个部派名称的由来是什么？在之后是各个部派著名的论师有谁？然后再来各个部派有哪些著名的论师？还有部派佛教各派它的一个这个思想是什么？好，首先要讲的是部派分裂过程，就是按照北传的说法，是异部宗轮论来说。就像我们前面说到，在汉译的这个异部宗轮论呢，有3种译本，其中最完整的是哪一部呢？就是唐代的三藏唐三藏玄奘大师他所译的这个版本。那么对于这一部著作呢，就是玄奘大师所翻译的《异部宗轮论》呢，他的这个弟子窥基大师就著有一部注解，叫做《异部宗轮论论述记》。在这部论述记当中呢，对于这个异部宗轮论有逐句的解释，而且还会讲述说它后面的背景历史是什么。所以这部窥基大师所写的《异部宗轮论论述记》是可以说是现在研究部派分裂不可或缺的一部很特殊的文献。所以后面呢，接下来我就会依据主要是玄奘大师他的译本，还有窥基大师的著述的观点来说。所以大意主要是什么？就是说，佛灭100年后，因为这个四众对于大天五事的理解不同而造成的分裂。那这四众或者说4个团体出现，就在佛灭100年之后出现这样的四众4个团体。那这4个团体4众主要对于在这个大天五事上理解不同，所以有的说是这个看法，有说是那个看法。总之呢，因为互相看法是有分歧的，所以后来就分裂成為2个根本部派，就是大众部还有上座部。那么接着要介绍一下这个四众是什么。那4众呢，就是这里上投影出来的龙象众、边比众、多闻众，还有大德众。所以这个在玄奘大师所翻译的这个《异部宗轮论》里面有提到，但是藏译版的里面并没有提到，这之后我们再谈哦。所以就像这里提到的，主要在佛灭后就出现了4众。现在的 AI 可以做，所以我就请 AI 就做了这4个不同的情况。
所以左上角是这个国王王在供养僧众，这代表的是什么？就是所谓的龙象众。那再另外一个是比较有一个佛塔的右上角那个呢，那他们是在比较这个偏远的乡村，所以叫边比众。再来左下角是很多僧众在读诵经典啊，那这个是所谓的多闻众。再来还有很多的僧众右下角在禅修的，这个就是所谓的大德众哦。다 슌루 체다 거베 콜로기 제장가 나로래야 초바 대시 텔래야 초 대시 초바 대시 시부 텔래야 문지 체다 所以在窥基大师的注释里面就提到说，四众有三种不同的说法。那对于四众的三种不同说法的第一种是什么呢？第一种说法，초바 대시 문지 체다 만자 당부디谢水 당부디 所以第一种说法主要是依善恶两方的领导者跟追随者的区分，就是说善的一方有两个，恶的一方有两个，这样子来区分的。然后第二种说法是依据三藏的传承跟学习的程度而区分。第三种说法是依据的是凡夫跟圣者，或者说修行的程度来区分，有这三种。但是大당부得了呀，呢，당부谢水 당부的가래 쉬비나 라， 谢水 당부的上以物质的进入了点的要切吧啥的么嘞？对，首先第一种说法是依据两方的领导者跟追随者来区分。那这个意思是什么呢？谢堂당부的前面呢，呢，类错啥的，肯定就是古话的是那边呢。所以在这个说法来看，我们来看所谓的龙象众。所以呢，龙象众，它这个龙就是 naga， 它又指龙，但是它也指象，所以有这样的意思的。所以总之，这里的龙象众，它指的就是大天之流，就大天他们。总之呢，这个 naga 这个词就是龙也指象的这个词，不管是龙跟象，这两者的威力都非常的强大。那么这有两层意思一个就是说这个大天武士这个大天嘛，大天他们的威势是难挡的，主要是因为他们倚仗的是国王大臣的势力，然后去欺凌其他那些圣众，就换句话说，其他的这些上座部的圣众，所以圣众主要就是指上座部嘛，就是那些僧众也没有办法去抵抗他们，因为这些大天之流，这些僧人，他们背后有的是国王大臣的势力，所以总之争斗是因为这样产生的，所谓的龙象众是这样的意思。第二个原因是什么？说龙象众，这是因为他们顽野难调，就是说他们的本性是凶暴粗恶的，而且作恶多端的等等，就是说连那些上座部的圣僧都没有办法制止他们。所以总之在这里所谓的龙象众它指的就是大天比丘他们。总之呢，就是那个挑起斗争的那个首脑。再来这里有提到边比众，那这里的边比众指的就是大天的门徒了，就是大天的弟子们。
那因为他们的心的所行背离了法性，所以叫做边。然后他没有任何一点值得称赞的功德，所以叫做比喻。所以边比众就是指大天他们的弟子。所以这就是边比的意思在这里。但是他们呢，也并不是挑起争斗的这个首脑，那个首脑就是龙象，就是指那个大天比丘。所以他们不是挑起斗争的首脑，也没有难挡的那种威力。那这里之所以要把他们也列出来，是因为呢，他们是大天的弟子，那么是他们的门徒，然后他们总是在随声附和，声援这个大天。再来就是多闻众，那么多闻众这里指的是凡夫中的一些学者。那换句话说呢，他们是随顺圣者的，是通达深奥的这个义理的。总之呢，他们是又持戒又博学的凡夫，是圣众这一方的拥护者，就是上座部的拥护者。再来大德众是谁呢？就是圣众，就是上座部他们。总之，他们是证悟法性之意具足神通啊，戒行清净的这样的大德。所以总之，这里会看到有4众就有善跟恶的2部分。前面的龙象众、边比众指的就是这个所谓的恶的两部分，再来善的就是多闻众跟大德众。所以4众当中2个不善的众，还有2个善的众，而且两边各有各自的首领跟随众跟弟子。所以大天就是他们的首领，他的弟子们就是随众，这是前面2众，就是所谓的龙象众，还有这个叫做边比众。然后善的众当中，圣者就上座部，他们是首领，然后随顺圣者的上座的凡夫是随众，这是后面2众。这是第一种说法，这样的分裂来解说4众。再来第2种说法是依照这个3藏的传承还有学习的程度来区分。这是什么意思那这里首先我们看他怎么解释所谓的龙象众，意思是什么呢？就是说，不论你是凡夫还是圣者，只要这个持戒清净，而且那个精通律藏，在大众中是没有畏惧的，就像龙象一般。那么这样的持律者就称为叫龙象众，那这是属于好的。那这些人呢，他们大多是这个优波离尊者的传承的学徒。再来这里的边比众指的是什么样的僧人呢？是指戒律毁坏，然后行为是不如法的，所以就称为叫边。再来他们的本性是很愚钝是无知的，所以称为叫比。所以边比众指的是他们，指的就是那些不通3藏然后破戒的这些凡夫，就称为叫做边比众。那指的是谁呢？就是指大天比丘那一类的那些僧人，那一类的人。再来还有一个叫多闻众。多闻众这里所谓指的就是不论是凡夫或圣者，只要能够广读众多的经典，而且能够善于受持佛语
这些持经者就称为叫多闻众，他们是阿难尊者的传承的学徒。再来是大德众，就是说不论凡夫或圣者，只要证悟实相，精通深奥的义理，具有称赞的功德，就称为叫大德众。那指的就是讲说阿毗达摩的那些大论师，主要是富楼那尊者的学徒。所以这里对于四众哦，就是第二种说法了，是依据三藏的传承跟学习的程度来分的。好，接着我想今天讲到这里，接下来明天或者下一堂课我们会再讲到第三种说法，窥基大师的第三种解释方式，还有第四种是现代的学者的解释。好，今天就讲到这里。